没有走啊。我们在高雄这边，旗津的渡船头的部分呢，因为在2个多小时前的时候呢，我们的机器设备已经被这个风雨吹到没有办法使用了，没有办法开机了，所以我们在紧急去调度了另外一个装备，另外一个传输装备来使用。那现在我们透过镜头还是可以看到整个旗津的街头，整个是满目疮痍啊，可以说是非常的夸张这个真的是没有开玩笑的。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在旗津的灯塔上面呢，刚刚呢稍早的时候呢，在10点左右已经测得阵风有12级有12级的阵风，所以呢是相当的大相当的大。这等于是已经在中心的暴风圈的范围之内了，暴风圈的范围之内了。那我们知道稍早的时候，如果有看到主屏的朋友，我在那边有做一个 live 我的人根本就是站不住根本没有办法站得住脚。然后呢，街头上呢，现在其实有一些盆栽啦，或者是那个遮雨棚就不用讲了嘛，遮雨棚一定都全部已经倒摊了。再有一些摩托车那稍早的时候呢，有位民众他今天可能要值班像我们一样辛苦要去上班值班，那他就是要出来，他还撑着雨伞，但是呢，他根本雨伞连走都步行都很难都很难。然后结果他就躲在那个旁边，我们问他说你怎么会在这个地方？他说他要去上班，本来要搭计程车，那后来呢，计程车根本因为他们这原本码头这个地方会有游客嘛，那他想说可能还有计程车在这边值班，结果没有只有一台接驳游览车，但是当时的游览车也已经离开了，那他导致他其实他根本今天可以说是没有办法。你们听到现场这个风是非常的大，整个风雨很大，大家稍等我一下。我们可以看到那镜头远方的树木整个是吹得乱七八糟的。根据大概10点左右的中央气象署的一个测得的这个台风山陀尔的位置呢，大概在西南方，高雄西南方30公里处原本50公里它现在更接近了高雄的部分，所以我们这个范围当中呢，其实已经在它的中心暴风圈70公里的范围之内，所以这个风速呢才会这么样的强大。我们大概从早上直播6点到现在，到刚刚8点那时候有预估说要满潮的时候，风还没有这么大。那从8点之后呢，陆续风就增强，而且很快到现在已经持续吹了3个小时，都是这样子的风都没有减低，都没有减弱，一直持续的，只有更加强，没有更减弱。大家是不是觉得今天台风假放对了？因为确实是蛮夸张的。市区当然风也不小有一些在这个中都窑厂附近三民区中都窑厂附近呢，有一些大楼的那个广告的帆布看板整个也被掀开了，然后包括有一些地方的鹰架、工地的围里也都被吹倒了。甚至在中华路跟新田路稍早的早上的时候呢，有民众骑摩托车，整个被吹趴可以说是整个吹趴在地上，他等于跌倒在地上旁边的同样骑行机车的民众就去帮个忙你看我们现在最新的这个数据在11点的时候阵风已经有来到了这个14级14级，它的持续的风速有8级有8级，所以我们在这边很明显的可以感受到，就是会风吹得很大就是被风吹得很大。在14级的强风如果这样吹的话，其实人是几乎可以说是没有办法完整的站立在地面上面的等于说是你要弯下腰来扶着地板才能走动所以这也是相当危险，因为你不晓得从什么地方会吹出东西，因为这里附近都是店家、商家
还有这个渡船头。那渡船头呢，也有这2名的工作人员在那边值班哦。他们2楼啊，因为那个玻璃啊，有稍微可能是风吹袭的太大，然后呢有一些水吹进来了所以他们的2楼的现在的办公室也在渗水当中他们也就在这边留守，来随时掌握一下他们这个码头的安全毕竟这是一个重要的交通的地方那很多的设备，很多的建筑的，包含他们这个遮光罩。遮阳的这个帆布都在这个地方，他们也是相当紧张啊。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你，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IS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